不管去哪家电脑店，哪家 Apple Store， 总会碰到打扮宅宅的少男少女，有时还被妈妈带着，得询问店员，这电脑能做设计吗？如果是不懂事的店员幼虫，一定会回答能啊。如果稍微懂点事的店员，会再追问一句，是做 CAD 还是画画？但不管接下来客人回答什么，他们都会回答能啊。然后这时站在旁边的村长的面部表情，这个问题问销售人员等于白问，除非他设计从业15年，然后图形编程又5年，最后沦落去卖电脑。村长，你在描绘自己的未来吗？ Fuck off。本周有两篇话题摆在村长面前，画画有前途吗？一次性解答创意行业的所有困惑，和电脑选啥配置。村长想都没想就选了，女孩子和松鼠都能看懂，绘画做 3D 选啥电脑配置。村长，你又要被投诉。喜欢看我们抖抖村视频的只有三类人，来听村长的普通话有多不标准的，来看搞笑荤段子的，来学习知识努力上进的小村民。所以今天的视频也充满了知识。咱们艺术工作者平均收入都不算高，在不必要的配置上花费太多，或者买错一台设备，是吃多少顿泡面都弥补不回来的。选任何电脑 iPad 手机都只需要看5个地方， CPU 硬盘、运行内存、显卡和屏幕。村长，乐哥已经睡着了。CPU 设备的大脑影响着笔刷延迟感。聪明有没有遇到过笔刷稍微调大一些，画一笔就要等好久，线条防抖级别稍微开高一点就特别延迟，这说明你需要更快的 CPU。 缩放形变滤镜的速度，缩放复杂的海报图给视频加滤镜，如果卡卡卡的话，你也需要更快的 CPU。 3D 渲染的速度，这里就是很多村民和电脑销售员最大的一个误区，就是以为 3D 显卡才管 3D 啊。我们通常说的做 3D 是两部分工作组成的，做 3D和渲染 3D， 而渲染这个阶段的速度主要是 CPU 决定的，而不是显卡。选 CPU 只用记住，用来绘画的电脑就选 Intel Core i5 或者 i7， 做矢量图、做 3D、做视频的电脑就选 i7。 销售员如果给你推荐各种其他名字古怪4核8核的破 CPU， 你这时要立刻按住他的嘴，把他壁咚在墙上，勇敢地说出爷就要 i7。 硬盘 Hard Drive， 长期放文件的地方，你的小黄片都存在这里头。你咋知道？卖手机的人经常把硬盘混淆的称为内存，导致现在大部分人都在乱用。常说的什么 128G、256G 内存，其实都是指的硬盘容量。村民们以后听到谁在说 256G 内存的，请立刻壁咚他们。硬盘影响着开机速度、打开软件速度。如果你开机的时候，右下角提示，你的开机速度击败了全国 4% 的网友，那么你急需更快的硬盘。保存文件的速度，如果你经常因为不想等待而不按 Ctrl+S， 然后丢掉重要的文件，然后追悔莫及的人，你需要更快的硬盘。浏览很多图的速度，如果你的工作需要经常检查上百页的漫画、素材图、小黄图，速度快的硬盘能一瞬间让你浏览全貌。目前最快的硬盘叫做固态硬盘，也叫闪存。如果你的电脑会咔哒咔哒咔哒的响，那么你用的是龟速的老式机械硬盘。绘画的村民请一定选固态硬盘，那会给你带来风驰电掣的快感。但由于固态硬盘的价格相对较高，而做视频又会占用太多空间，如果用容量很大的固态硬盘，价格就会有点难以承受。这时呢，可以选择固态加机械硬盘的组合。硬盘的大小，用电脑绘画的村民至少 256G 起，用 iPad 绘画的村民至少 128G 起，做视频的村民如果不想天天插着尿壶一样的外置硬盘，至少 1T 起。另外，不用的大文件存到网盘里，也可以节约宝贵的空间。那我几 T 的小黄片呢？给我运行内存 RAM， 暂时放东西的地方。平常说的2G、4G、8G 还是指真的内存。如果你用比较老的手机，比如 iPhone 5， 有没有觉得用微信的时候，一旦切换到另一个 App， 再回到微信，就又得看一次小马化腾望地球？但用新出的手机，就不会每次都看到小马化腾望地球。这就是运行内存大的好处。内存影响着能同时打开多少软件。如果你是平常喜欢同时打开好几个软件画画，再开各种网页查资料、摸鱼、听歌、聊天的多动症画手，你需要更大的内存。能建多大的画布，能添加多少图层。最近村民经常问2018穷鬼版 iPad 怎么样。如果你的绘画习惯需要很大的画布和足够多的层，那么它2G 的内存不太经得起折腾。要想安心画画， iPad Android 平板需要 3G 起， Windows Mac 电脑需要 8G 起。那需不需要 32G 以上的内存？不需要，因为需要 32G 以上内存做的事情，也不是我们家用电脑那点配置能做的事。显卡 Graphic CardCPU 是个很聪明的大脑，但是他每一次想问题都想得很深，所以做决策很慢。显卡是个只会画画的傻屌，虽然很笨，但是画得很快，一秒就能画30到200张很复杂的画面。影视、动画人、游戏玩家经常说的24:60 frame per second， 就是指一秒能刷新多少张画面。如果一秒刷新少于10张的话，对人类的感官来说就是卡成翔了。这就是为什么游戏玩家都想偷偷要一个好的显卡的原因。
但由于你上面选的 i5 i7 CPU 都自带一个显卡，对绘画的人来说已经完全够用，所以这里不需要再做选择。而对于做 3D 的村民，要想比较风骚流畅的操作，显卡至少需要 NVIDIA Quadro 系列，买这个级别以下的显卡都是在花钱自慰。用家用电脑渲染电影及 3D 的愿望都是不现实的，因为真的 3D 大作需要用到所谓渲染农场，也就是成百上千台电脑一起渲染的地方。以做玩具总动员的 Pixar 为例，一张图要渲染8个小时，而电影一秒需要24张图，靠你家一台电脑渲染一部电影，你知道要等多久吗？如果你今年有幸能让一位女性受孕，到你们孩子能打酱油的时候，你终于能查看你的渲染结果了。显示器 Display 也就是屏幕，只用看两点，色域你会听到比如 100% sRGB 72% NTSC， 但你能承受的价格范围，前面的百分比越高，发色越可能准确。分辨率，分辨率是一个对画手设计师非常重要但很多傻傻搞不清的概念。1920×1080像素的分辨率是目前绘画工作需要的起点，用小于这个分辨率的显示器，说明你进错视频了，你很可能是个会计或者淘宝客服。经常听说的 2K 4K 屏又是什么呢？ 2K 屏是 2560×1440， 4K 屏是 4096×2160， 反正就是很屌了。同一张图在越高清的屏幕上实际看到的就越小。那为啥我们画手希望画面看起来更小呢？这和我们建立画布时一般要开最终稿件2倍以上大小的原因一样，在我们贵族级的 2K 4K 高清屏幕上显示的越小，我们作图时就越能精细地把控全局，这样那些庶民在他们劣质的屏幕上观看时，我们线条的破绽才会越小。但要注意的是，屏幕越高清，软件的菜单也会越小，那些没有针对 2K 4K 屏优化的软件，你点击菜单时就会像解剖细胞一样辛苦了。好了，如果你熟悉了上面的5项配置，不用实际去测试，只用网上查查就基本知道哪台电脑是什么尿性，从而选出最适合自己工作需要的设备，避免浪费不必要的金币。但如果你特别特别特别有钱的话，村长想郑重地告诉你，我们交朋友吧。本片简化了很多理工宅原理，希望更通俗点，让我们这群智商和松鼠一样的艺术家们一看就懂。那些喜欢钻牛角尖、喜欢政治正确的教授们，欢迎在留言里补完细节，有什么不懂的回贴问问村长，以免错过村长和小伙伴们每期吐血制作的好玩又有用的视频。欢迎加入我们微博、微信、哔哩哔哩上有爱的抖抖村，点个关注，分享一发，让更多人在哭笑中学点有用的设计知识。你们的每一点支持都是我们抖抖村继续录制这些有趣又有用的视频的动力。村民们，下次见，Adios。